我靠！我操！我操！我操！好了，嘿，这15人都拉下，赶紧往回拉。鱼还在上面，鱼还在上面。哎呀，这么大！我要把杆立起来。这条鱼起步有30斤。啊！我要拿杆，把杆立起来。立起来了！我靠！毛笔了他。没劲了，咋？要大一点，可是哎呦，这一看1、20斤。好的，我看。喜欢钓鱼的不妨点个关注。